现在很多人都在咳嗽，全公司都在咳，包括我。安排点川贝蒸雪梨哈。第一步，梨儿洗干净之后，皮皮削了哈。削好梨儿，从中间给它破开，ฟูฟู给它挖了，不要挖穿了哈，大家记得。今天上班14个人，刚合适。屁股给它削一道哈，这样子才刻得稳，看没有？贝母一定要买川贝，这个是四川高原的一个特产哈，最出名的是松盘的。真资格的哈川贝，它是这种怀中抱月，这个叫哈，要屁股大坐得稳的这种才是真资格的。还有一种新贝哈，它的效果比这个就差远了，这个我们就给它丢个8颗下去。人家牧民哈，一般到了春天家就2件事，第一件呢就是先挖虫草，挖完虫草就是去捡贝母啊，它是一根一根的苗苗，扯起来是一颗一颗的，就像这个一颗哈就是一苗，8颗，这个我买成2000多块钱啊，这滴点呢贵，差点200块。川贝加完了之后，那是另外一样好东西，就是这个蜂蜜哈，这个是糯米哈。这下上笼准备蒸，再来一笼。对了，盖起。这下就等它蒸1个半小时以上啊，要把那个川贝完全给它蒸透才要得。时间到了，关火，揭盖盖，一家一份儿端出去。哎呦，来自选。而且就这个，就这碗，就这碗，个人自选。自选，来自选。啊，一样的，都是一样的。来，筷子还有一下，要烫一下火哈，啊，才有效果。来，我们传统东西就是巴适版。这下就没得咳了。来，你的。